收看 DJ 新世界，我是丁山。人工智慧这一个词已经成为近一两年来市场热门的关键字。在演算法有所突破之后，不论是政府、企业或者是研究单位，都积极的拟定研发计划和市场发展蓝图。不少的新创公司也纷纷投入人工智慧的解决方案。这次要介绍的佩星科技也是其中之一。佩星科技是在2012年成立的新创公司，被市场认为是台湾下一个最具有潜力的独角兽之一。佩星在2014年获得顶尖投资公司红杉资本的资金挹注，成为台湾第一个得到红杉资本投资的新创公司。后来也陆续完成 B 轮跟 C 轮的融资，获得超过8200万美元的资金挹注。除了红杉资本之外，包括日本软银、LINE、Lever 等等的知名企业也都是主要的投资人。佩星主要专注于开发各种人工智慧的应用平台，透过三大产品线协助企业解决最棘手的商业挑战，让企业可以达到更精准的行销，打造个人化的行销讯息，并且进一步的到顾客关系管理、商业分析、开发潜在客群等等。佩星的执行长暨共同创办人游植汉表示，希望能够在这一波的 AI 革命当中扮演关键的角色。三个，我们在开发任何产品的时候，我们一定会想的事情，第一个是我们有没有充足的资料，这个资料是不是可以去 empower 这个 AI application， 因为所有的 AI都必须要，就像汽车或者是交通需要石油一样，都资料就是 AI 的石油。那我们是不是有足够的资料，而且是 differentiated， 就是特殊的资料，能够让我们这 AI 的 application 能够很完善，而且真正能够 bring the impact， 带来这个改变，改变是有，而且是不同于之前的改变。那第二个就是顶尖的 AI 的算法，就是我们公司的 talent 能不能 contribute 在这个领域里面，用顶尖的算法能够把我们过去做事的方法能够做更好。那接下来的话就是关键的商业应用，这也非常重要，因为所有的算法再 fancy 再厉害，如果的应用场景如果不是不好、不便利或是不好用的话，那其实它被使用的几率就会变低。所以这三个是最重要的因素， data、algorithm、应用场景，这就是我们在想所有的 application， 还有我们在研发新的产品的时候最重要的三大元素。为了增加公司在 AI 的技术实力，佩星也网罗了不少 AI 人才，建立超级 AI 战队，包括被誉为是机器学习之神的林宣田，专精于电脑视觉深度学习的清大电机系教授孙明，韩国最大电商 Coupang 前首席资料科学家黄世昭等等。而公司主要的三大产品线是佩星打造出的行销三部曲，首先是利用 CrossX AI 跨营广告解决方案分析受众区隔，从中萃取出最高价值的受众组合，将广告的可视度最佳化，借此开发新的客户。再来透过 iQua AI 行销自动化平台，把用户在自家网站、行动应用程式以及其他网站和装置留下来的数位足迹一次整合，并且分析用户在不同装置的使用行为，让企业可以掌握用户完整的行为轮廓，洞悉消费者的隐性需求，再制定个人化的行销讯息。最后一步的 Ison AI 商业决策平台，则是整合企业自有的 App、网站、CRM 等等多元资料，透过 AI 分析模组了解顾客当下的需求，甚至做使用者行为预测。举例来说，知名的保养品牌妮维雅就透过 CrossX 的演算法，利用人工智慧演算法辨识出同一个潜在的消费者在不登入账户的情况下拥有的所有装置。当这名潜在用户利用手机浏览妮维雅的网络商城之后， CrossX 就能够进一步的分析用户在商城的使用行为，然后当用户使用其他的装置，例如笔电或者是平板的时候， CrossX 会在这些装置传送适合的广告讯息，导引他再度造访商城进行消费。除此之外， CrossX 也可以针对受众在一些网页上面的使用行为进行分析，从中区隔出不同的族群，例如喜欢旅游的族群、喜欢汽车的族群等等，再透过佩星的资料库找出类似的各类族群，依照他们的喜好给予适合的广告讯息，借此拓展新的客户。
在辨识出用户使用的各种装置之后， iQOA 会得到用户的跨营行为纵观，并且从中分析出使用者的兴趣关键字配对。例如当一个用户在浏览旅游网站的时候，大多看东京、拉面、电器、美妆等等的讯息， iQOA 就可以从中判断使用者对于日本旅游有兴趣，在用户一进入网站的时候就给予日本旅游相关的个人化资讯。日本最大的 C2C 手作商品线上商城 Minet 则是希望利用配信的 iSEN 预测模型提高部分商品的销售量。为此 iSEN 预测模型先是辨识出没有购买但是具有消费潜力的用户，并且透过讯息推播的方式介绍这些用户希望行销的商品，吸引他们的消费。根据配信的分析，透过人工智慧预测到了适合客群之后，再传送推播讯息，有助于提高讯息的点击率，比起随机发放的方式要高出 2.8 倍。另外 Minet 也期待可以透过 iSEN 增加新客群，在经过 iSEN 的预测分析之后， Minet 可以锁定对品牌有兴趣而且很有可能使用应用程式商城购买的高消费族群，并且以这群消费者有兴趣的广告渠道将应用程式推荐给他们，吸引这个族群下载应用程式。透过这些方式， Minet 不仅大幅的增加应用程式的下载数，而且配信为他们带来了新客户，也让平台业绩有显著的成长。透过三大产品的 AI 系统化服务，让企业可以由浅入深，依需求跟消费者沟通，极大化行销纵效。这样的行销方式也受到不少国际大厂的青睐，配信客户包含福特汽车、 Gogoro、 Visa、 星巴克、微软、可口可乐等等，目前已经为全球上千家的品牌和代理商提供服务。 iQOA 就是一个行销自动化的工具，它让企业运用 AI 去深入了解用户的行为轮廓，并在最有感、最触动人心的 moment、 最有感的情境下递送最触动人心的 message。 所以它这个最重要的的 mission 其实是帮助我们的客户能够认识他的使用者，因为你的使用者在进入你的网站或开始用你的 app 之前的话，我们主要帮助我们的客户或者是帮助我们的这些 business 去认识他的使用者。那所以我们现在做的方法就是不止企业内的或是 Web App 里面的资料，我们加上我们公司 App 的 BNP 的资料和跨营的资料库和跨营的 Capability， 我们帮助这些公司能够把它的使用者的足迹和它的这个不同跨营的装置的上面的 linkage 把它连接起来。那接下来我们在做同样的事情的时候，它就可以变得更个人化，就可以做到我刚刚所讲的，是不是能够在他进入这个网页前，我就认识这个客户？是不是他在他离开后，我们可以送上最温馨的 message？ 是不是他换了一个装置之后，我们还是可以认识他？那就是因为我们 IP， 因为我们的经营在 iSEN 和 CrossX 平台，那有经营的非常久，那这些 data 和 AI 的 capability 就可以是 inject 到这个 platform 里面，让它有更好的走向。那就是我们公司的 roadmap 那一开始大家可能认识我们的时候是有 CrossX 的方案那后来我们又 build 了一个 iSEN 这个资料 data science 的这个平台，让帮助企业能够 build 自己资料科学的能力、自动化的能力的平台，这是一个商业角色的这个 data science 的一个 platform 这样子。那这其实以在 QGUA 和这个 iQOA 的平台，就是以在可以是 feed into 到这个我们讲的这个 mid level 的。这个是其实是一个使用者的一个旅程啊。那一开始的时候 CrossX 是帮你把不是你的客户变成你的客户，那 iQOA 呢是帮助你能够跟你的客户互动更好。当你跟你客户互动更好，有很多他的资料以后，我们可以用 iSEN 来去做决策分析和预测。所以这等于是我们把这个从上到下整个所谓的 lifetime 顾客的 lifetime cycle 把它build 得更完整。那其实我们公司就是的理念，就是希望能够帮我们的客户，就是这些公司能够拉近他们与他们使用者之间的距离，用 AI。那这就等于是完善了我们整个拼图。当然我们还会在每一项里面会继续去跟你，还有更多的平台去 launch。那这是我们的一个 follow 的思维这样子。
就是由浅至深提升顾客的终身价值来参加。对，先帮你找到顾客，然后接下来再能够最佳化的 interact 你的顾客，那最后能够分析他预测你未来顾客想要什么。在这个行销三部曲当中，其中 iQUA 是佩欣在近期收购印度行销自动化平台新创公司 QGraph 之后共同推出的 AI 平台。两家公司除了在技术的互补之外，在行销资料库整合之后能够提供更完整的服务。应该是说我们这次是主要是技术和产品的收购啊，比较不是因为在市场上我们其实 Abios 跟深耕和网路这个动量网络已经算是蛮广的。那他们这个、QGraph 团队呢，在这个行销自动化，行销自动化其实是一个就是一个还蛮特殊的领域啊。在行销自动化这个平台里面，其实他们已经有深耕了很久啊。那我们主要是透过，因为行销自动化，我们觉得下一步会需要用 AI， 让你可以更你自动化做到一定程度的话，它会需要你更认识你使用者，才可以达到你下 next level 的自动化。因为你想象以前的使用自动化平台都是用自己平台里面的 data 而已，那你认识的就是使用者就是这么多，你能做事你就这么多。那因为 Appier 的我们的跨域能力和我们对使用者的了解，就可以 enrich 像这样的平台它的能够 serve 的 power。 所以说这一次我们看到新的旅主要是在产品上，因为他们在行销自动化上面的耕耘的许久，也服务了许多很不错的客户。那我们觉得透过我们 AI 技术能够让这样子的类型的产品能够更上一层楼。那我们觉得它的互补的地方是因为在行销自动化或是内容自动化这一块呢，其实在我们整个 AI 领域里面细分也是一个领域，一个子领域。那我们可以透过大家互相的交流，能够快速了解这个领域所有的 solution，但他们里面的人的思维。事实上，市场上面已经有不少的企业看到 AI 个人化的精准行销的潜在商机，投入相关技术的研发，也已经有很多的应用案例。例如各大电商平台就已经透过收集大数据来分析消费者的喜好，达到更精准的行销。不过相较于电商提供技术让客户在电商平台上使用，执行长游直汉强调，佩欣的优势在于提供解决方案，让客户可以在自家的网站上使用。这样的方式可以让客户客制化网站讯息，而不会只局限于一个平台上面的使用。啊，应该是说我们公司 AI 的能力，就是我觉得是 number one， 就是 AI 和预测和的 AI capability。因为以前传统的这种 marketing automation 在市面上大部分都是一种比较 rule base， 比较不会去预测这使用者他的属性啊、兴趣啊，然后或是他接下来做什么。但是你要做到主动，那一定要预测一定要 AI。 那 AI 就是刚好是我们 Appier 的强项，我就是 number one。 第二个是您说对，就是说我们在整个跨域资料库可以包让所有的可以等于是服务客户，就像我们在服务广告客户的时候一样，能够让他在客户在不同平台里面的看到的广告是有 synergy。 那我们同样也可以帮跳过这个 QGraph 和 iQUA 的平台，让我们这个客户使用这个平台以后，都可以 map 它的 user 在不同的 device 里面。我觉得这两个是很重要的 synergy。至于在市场的布局策略上，佩欣目前仍致力于提供客户更容易使用这三大 AI 平台，并且提供客户更精准的资料分析，让产品更贴近市场的需求，并持续精进相关的技术，为产品加值。我们公司还是比较专注于怎么样让 AI 可以 making AI easy 这件事情，能够让公司里面的各个部门和各个单位都可以透过使用我们 Appier 的 tool， 能够让它的 process 或是更精准的判断和预测使用者的行为。那我们现在这是有比较整个不同的solution 的话，能够帮从一开始把不同不是使用者变成你的使用者，那怎么样去 interact 你的使用者，或长期的了解你的使用者。所以我们有一个整个 full stack full funnel 的方法来去帮助我们客户去做好好的 business， 然后 with AI technology。 透过三大产品线，佩欣打造出人工智慧行销三部曲，让企业可以由浅至深的和消费者沟通，并且了解消费者更深层的需求，来达到极大化的行销纵效。
而对于未来的发展计划，除了持续专注于开发人工智慧解决方案之外，尤志翰表示，目前目标以维持营运稳定成长为主，尚未有上市的计划，而后续的状况我们也会持续的关注。感谢您的收看。